大家好，我是小玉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胜。果然是央视的亲儿子，这么重要的宣传直接清点肖战。近日呢，美国机构根据专业评审投票得出了2020全球最帅100人，肖战以绝对的优势登顶，这足以看出肖战的个人影响力。另一方面呢，肖战获奖后续，知名作家沈雨松老师也发来贺电，还将肖战和中国文化联系了起来，说得特别好。沈雨松表示，不管大家对这个结果有没有异议，不管评选机构是否足够权威，但这也是一件值得骄傲的事情，说明了很多国家越来越关注中国了，文化自信心又增强了。肖战则成为了我们中国文化的元素里边特殊符号，也是一个切入点，引导更多的国外友人关注肖战，关注中国文化。从数据和影响力来看呢，肖战确实如此。其实这也不仅仅是这个结果呢，肖战很多地方都得到了国外媒体和网友们的高度认可，而国外喜欢肖战的粉丝同样不在少数，对肖战的关注度呢也很高。作为中国人，从最开始盛行韩风到我们自己的艺人走出国门，难道不是一件值得骄傲的事情吗？肖战获奖后续，知名作家沈雨松老师发来了贺电，还将肖战和中国文化联系到了一起，还是很合理的。对于肖战来说呢，颜值这一块就已经得到了高度认可，更不用说肖战身上的品质和正能量了，这就更加吸引人了。众所周知呢，肖战是一位正能量偶像，而官媒评价肖战为正能量艺人，其实这都一样，重点呢就是正能量。不仅仅肖战具备正能量，粉丝们也都非常有爱心，充满正能量，多次跟随肖战的步伐做公益献爱心。当肖战有行动的时候呢，粉丝们也都纷纷进行了支持，真的非常棒。另外呢，随着中国经济的持续快速发展，城市进程和工业化进程的不断增加，环境污染日益严重，国家对环保的重视程度也越来越高，要像保护眼睛一样保护生态环境，要像对待生命一样对待生态环境。环境污染是民生之惠，民心之痛，要铁腕之力，增强全社会生态环保意识，深入打好污染防治攻坚战，做到增强全民节约意识、环保意识、生态意识，培育生态道德和行为准则，开展全民绿色行动，动员全社会都以实际行动减少能源资源消耗和污染排放，为生态环境保护做出贡献。这大概是未来全国人民共同为之努力的一个重点。因此呢，有关于环保的宣传片、公益片等等，都是 CCTV 作为媒介老大的一项重要任务。然而这么重要的宣传呢，居然邀请了肖战。要知道227事件之后呢，肖战一直处于一种尴尬的境地啊。曾经有人做了这样一份总结，为爱豆说话就会连累肖战被指责偶像失格，沉默不语又会有人嘲讽肖战要糊，买偶像周边马上就会有人摇旗呐喊肖战粉丝氪金，一毛不拔又会有人质疑肖战商业价值下滑，别的明星艺人粉丝留言评论那叫给偶像加油助威，到小飞侠这呢就叫做控评洗白了，别的明星艺人粉丝犯错有些人就会选择视而不见，到肖战粉丝这里就得粉丝行为偶像买单，是不是有一种说多了都是泪的感觉呢？毕竟嘴巴长在直黑的身上嘛，只要是想要编排，那么任何的风吹草动就能够造谣生事，威胁恐吓平台或者是品牌。然而邪不胜正啊，肖战用沉默替代了博辩，用公益来回赠这一份不公，最终好人终有好报，他赢得了央视的力挺。他参演的《最美逆行者》在央视播出，央视三农、央视频等央视的好多个频道都毫不吝惜对他的褒奖，这不连环保公益片也都清点肖战。12月18号，肖战现身 CCTV 电视台宣传变废为宝，做好垃圾分类的公益活动，号召大家保护生态环境，让祖国更加美好。屏幕前呢，肖战剪着一头干净清爽的寸头，阳光清新，贴合了环保公益片的主题形象。只见他拿着魔法棒到处飞舞，让所有的垃圾自动分类好，正如肖战公益广告当中的广告词一样，变废为宝，一个也不能少。手持魔法棒，让周围的环境变成巨大的财富。央视能够不畏惧各种的流言以及职业黑粉的颠倒黑白，做到举贤不避亲，真是体现了国家层面的大度情怀，同时呢又富有全局性的眼光。看到肖战身为顶流的闪烁光芒，使用他来作为环保公益片的宣传人，简直不要太合适了。肖战即便在半隐退的情况之下，都还能够在各种榜单当中以断层式的方式遥遥领先，足可见他的高流量。而宣传环保呢，正是需要在最大范围之内将这种意识扩大，选用肖战无疑就是事半功倍的。其次呢，即便是身处低谷，他也以德报怨，用正义用对黑暗，这一片的正能量的精神气儿也是与环保带领人的精神所内核相同的，所以清点肖战作为环保公益宣传，央视实在是太明智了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